2点半，下晡原活动中心2点半，咱游玩，咱一个月一次，邀请到讲师来做一个心灵的演讲，咱韩国乡亲的有闲的下晡2点半，下晡2点半，游玩，咱准时来活动中心车来受讲普照，改变咱的命运。咱有邀请到讲师呢来做一个精彩的演讲，下晡呢是昆道，查某讲师呢来做一个精彩的演讲，韩国乡亲呢有闲会使踊跃来参加。会后，咱游玩有准备，会后咱游玩准备拍手礼，以上，咱感谢各位收听。哦，你看红毛厝公主主要供奉清水祖师。哦，对，你看花莲宋江镇的红毛厝，有花莲宋江镇的来自中地区后壁中地区。